死要排场，这死要排场，衣冠整齐，缺少鞋一双。像我张三，自幼读过两卷书文，虽未考取功名，在这乡里后台也算个斯文之士。只因今日是前村金员外家寿诞，请我前去吃寿酒。你看我头上的方巾是好的，这身上的烂纱也要的，唯独撅下这双旧鞋。哎呀呀呀呀呀呀，我那缺德的婆娘却说没染没破，还配不上你那双臭脚。哎，真是没见过世面，人家金员外家做寿，来来往往都是些上等之人呐。常言道，足下为贵，你叫我穿着这双又土又旧的鞋子去，也不怕丢了恁娘的脸。凤凰落魄不如鸡，丈夫不得志，反被老婆气，到达户人家不言语，双旧鞋穿出去，岂不是葫芦寒酸丢面皮，几几几心里急。不猜住，新做了一双早靴在家里，何不借来穿一穿多年的老朋友，又有啥关系？吃不一吃出门去，刘兄开门呐，刘兄开门呐，刘兄开门呐，光线茫茫飞升起，何人叩门这样子？开门呐！叫你好凶啊！我不是强盗来打枪，我不是有有人接近揭秘，虽然我发了财，不想买人皮，也不知哪个没心肝的穿出去，
得我挣钱守在家里。怕他偷，怕他抢，怕他要，怕他借，冬日里吊胆，今夜的刘兄，开门呐！是哪一个呀？二哥！哎呦，压着我的绝了！这二哥。原来是贤弟，二哥，玉兄这厢有礼了。小弟也有礼了。啊啊啊啊啊！见贤弟，我眉开眼笑，心中欢喜。我手我做到欢天喜地，咱二人是二十年前的旧相知，咱二人是个头换酒的好酒人啊。小子来客了，快到堂里老堂子等你，再给我带只老母鸡，噼噼啪啪打电视，贤弟你到了家，可别客气呀，可别客气。二哥，你别忙了，我用过饭了。哟，你真吃了？吃了啊。嗯，到这儿可别庄稼。哎。自家兄弟我还会客气吗？那咱留着下回。哎，好好好，这一会儿也不是真的。小子，你三爷用过饭了，就拉倒吧。贤弟有所不知，你人还未到，这吉兆可就先到了啊。昨日里灯花节开，燕子嫌你今早七夕却枝头，叫几句我不瞒着，今天有喜事啊。原来这鬼可只嫌比你呀，哎哎哎哎哎哎呀哎。贤弟，好久不见，你是红光满面啊。二哥，我好久没来，你是更加富态呀。贤弟，我是真想你呀。二哥，我想你想的厉害呀。你是咋想的？我二哥这些天未曾见着你，我心里时刻想着你，口儿里念着你，茶里饭里水里梦里都想着你。难怪我时时刻刻打喷嚏，哎呀阿七，一天就打好几十，睡着了大地还没动静。哎哎哎！贤弟，你来。我，我来见。嗯，
你我二十多年的好友，有什么拿去就是，说什么借个。那好，既然如此，你不好讲，那我可就要猜了。你猜，你呀，我不是要借，我南山的，我不是借我借北的老夫君。在冰箱那老鸡，我把放鸡的鸡的鸡放鸡都交给你，都交给你。哎呀，二哥，你的房产地契谁人敢要啊？不是这个，不是啊。我不是要我头上脑浆子，你拿把斧子尽管劈啊！啥人呐？气干啊！气干！还不是？不是啊！你要借我身上的肉，去把刀来人你劈。二哥，啥人呐？气干！还不是？啊、不是啊！晓得了，明白了，知道了，我猜着了。这一回我可猜到你也心里，我不是看上你钱早早在先的，没关系，不嫌少，一成小外求你开了去。你这是啥话？越发的不是了。这不是那不是，一定你是跟哥哥开玩笑。天不早了，我还有点事，咱们改日。二哥，你别忙，还是小弟明言了吧。啊，你还要明言？实不相瞒，今日是前村金员外家寿诞，请我前去吃寿酒。你看我头上的方巾，好的呀，这身上的烂纱越发的好啊，脚下的鞋子，鞋子，常言道，这脚下无鞋是一穷半截，闻侄儿哥做了一双新靴子啊。今天天气不太好，恐怕要下雨啊。二哥，你不要直呼这爷，我向你借血吃酒。你再怎讲，借血吃酒。二哥，二哥，二哥醒来，请把烟，我心血上涌，后可是发软，冷汗淋漓，哎呀，小子，快拿姜汤来！拿姜汤干啥？三个大钱一碗呐！二哥，你何必急成这个样子？我只不过是向你借双靴子。你还要讲啊？我讲的是靴子。哎呦！张三张三，你这个厚脸皮，多双靴千辛万苦，我多不容易。自己都舍不得穿，怎能请你借给你？这些只是你心在提，这两个下的我心好艰辛。
20多年的交情，为一双靴子你就变了脸，朕他娘的晦气。哎呦贤弟，背是为兄不念20多年的交情，只是你单单点到这双靴子，教育兄毫不为难呐。这一双靴子有什么为难呢？我那双靴子非同小可呀，那是宝贝，也差不了许多。公子弟出在辽东，弟子弟出在山西，放子弟出在朝中以南四十里，这里子都是那河北人来的。好了好了好了，贤弟呀，你可知那是些什么皮匠做的？我不知道。为兄不讲，谅你也不知道。北行荆州新来的周皮，南京古州新来的千皮，河南若州新来的短皮，福建漳州新来个礼皮，江西赣州新来个罗皮，湖广荆州新来个牛皮，二星子真是八省天下的皮匠都亲戚。每日里我都要再接沐浴，早和晚还有390口吃大礼。起来、说什么起来，难道我是闺女？如果做个样子给你看。那好，你说也说了，做也做了，还拿靴子吧。哎呦贤弟呀，自从鞋子制作完毕，我想他高高公办起，再说穿他去开你，即便是摸一摸碰一碰，也要怕碎了年手折了夫妻。那这靴子你做它何用啊？不忘到今日方能开一眼，等时时看了会难言起。你哪有这许多鬼话？我来问你，这靴子你借是不借啊？不是为兄不借，其实是穿不得呀。穿不得？是穿不得呀。哈哈，这个土老财主，看来不说几句话吓唬吓唬他，就别想他的靴子穿。有了，想他平日到处装穷叫苦，最怕人家知道他发了财呀。今天我就偏偏要踩他这只藤脚。啊，二哥，听说你进来发了财了。啊，谁说发了财了？你千万千万可不要说笑话啊。不用别人对我说，我只会对别人讲。你血口喷人，可怜我这衣服是破的，看见是烂的，一顶头巾还是俺爷爷戴的，脚下这一双鞋还是俺奶奶陪嫁的，你敢说我发了财呀？你讲这话真是有天没日头。哼，今天我去吃酒，有人见了我这双旧鞋，少不得要提起靴子之事，我只会说刘
六兄家里做了一双新靴子，是请了二经四镇十八省的皮匠做的，花的银子用挑子挑，我就是不说别人也会知道是你发了财了。哎，贤弟呀，你要念在二十多年的交情卑鄙寻常，你千万千万可别乱说啊。哎，我是个讲排场的人，若是穿了你这双靴子，我就一定要说是我的，也不能说是你发了财了。哎呀，是哪个混账的东西告诉了他，不借吧怕得罪他，借吧又舍不得我身上这块肉，不借就罢，我走了，小事一场啊。哎，大爷爷，大爷爷，大爷爷，哎呦，他当真的气走了。若是当真到处说我发了财，今天这个来打抽风，明天那个来敲竹杠，我就完蛋了。哎呦，哎呦，还是借给他吧。再贤弟回来，吃圆了，交的硬还不圆，靴子借与你吃酒就是。我回来。哎呦，念在二十多年的交情，你回来吧。不回来。回来吧。不回来。回来吧。不回来。大贤弟，你说不回来，怎么又回来了？这人是不想回来，这双不争气的脚，像你那双靴子穿就回来了。说什么倔强，分明是你的心想。是倔强，是心想啊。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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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小子，你到楼上开了皮箱，把靴子清出来，轻轻地钉在头上，一步一步地败下来。哎呀，我败不下来呀。退下来也行啊。你好，我退下来喽。好声好声点啊，好声点。走开，你要了我的命了你，你要了我的命了你。哎呀你呀你呀，你这样五虎下山，伸手一抓，靴子扛得了吗？那还有别的那法，少不得要耳聋细珠。哎呀，你快着点吧，再晚了我就吃不到酒了。贤弟，贤弟，你是借一只还是借一双啊？哎呀，这靴子当然是借一双了，一只我怎么穿呢？那你当真想穿？不穿我跟你废这些话。哟，那你就太狠心了。那你就太小气了。好好好，不要伤了你我兄弟的和气，我就借一双。这便才是啊。慢来慢来，要穿此靴好不艰难呐。有什么艰难呢？小意思，不过是猪羊各一口，鸡鹅各一对，香猪芝麻八个里生。放了娘的屁，我有那许多银子不会做他三百六十双，一辈子也穿不了，我还来借你的。好，看在你的面上，节省点，六个里裳。多了，四个。还多了，两个。一炷清香，一盏泉水，是非要不可。你是非要不可？非要不可。好，今天我就一刻不犯二毒，我都向你借啊！
问我姐啊？哎呦，那就一起生了吧。哎，三贤弟，三贤弟，只是你在酒席上要多带几个果子回来给我吃吃。哎呀，你快点吧，再晚了我就吃不到酒了。雪子，雪子，今天你就要出门了。哎呀，你快点吧，人家都上菜了。天哪，天哪，今年今月今日今时，奉请牛皮将军、马皮元帅、锤子出动、玄兔判官、马上小鬼、又拉众神，保佑我这双靴子无带无疼。若有满带血的者，求众神大显灵验，将他五雷轰顶，将他万剐凌迟。二哥，这会儿我该拿走了吧？慢来慢来，手有无形之火，一摸可就烫走了皮。拿衣服兜着吧。好，兜就兜吧。喜鹊鲜美，嗯，衣服是干净的吗？怎么还得脱了洗洗啊？罢了，喜鹊等旨。哎，三贤弟，三贤弟，话还没讲完怎么就走啊？哎呀，你有屁快放，人家还要去吃酒呢。三贤弟，有句话哥哥不怕得罪你，你为人处事可曾穿过靴子？啊呸！我连靴子都没穿过。请教你是怎样的穿法？往脚上一套，这么一蹬。哎呦，你这一蹬可就完了。在先的，你要念在二十多年的交情，非比寻常，你要好生的穿，轻些蹬啊。好好好好好，请下，请下啊！哎，三贤弟，三贤弟！哎呀，我那嫡嫡亲亲的二哥，你就放我走吧，兴许还能赶上个盘子底儿。你再啰嗦，我连口汤也添不着嘞。三贤弟，你前去吃酒是坐轿去还是骑马去呀？我坐轿去。三贤弟。你今天若是坐轿去，多买街上有只垫脚的。我骑马去。你若是今天骑马去，要买四两檀香八水皮。你把那他当精心的细切磨我做的靴子的。我呀，我走着去，走着去，怎么个走法？就这么一步一步的走嘛。哎呦，那还得了！贤弟贤弟，你莫着急，乃这幸儿听为兄教导你，走路时切不可两眼望天，心存大意。你要去尽回什么脚下路，一尺一寸一分一厘看仔细。凸起的地方要轻轻地跨过去，凹下的地方绕着走，谨防有细泥。有石头的地方你莫乱走，有瓦片的地方要高高把脚踢，不要踩了水，不要沾了泥，回来靴子无损坏。我叫你三声亲爹都愿意。再见你，再见你，再见你，你等等我再说一句。
喜鹊登枝，喜鹊献媚。朕他娘的见鬼，遇着这么个人，我只不过是借双靴子，七个烂头八个当头，倾泻倾泻。哼，哎呀，天不晚了，我还得赶快去干酒席。哎呀，这门也关了，灯也灭了，黑咕隆咚的，不像是庆贺的样子。待我叫卖。咱们呢？你是哪一个呀？是你张三爷来吃酒。吃酒？戏都散了，该人再补吧。啊，散席了。哎呦，果然来迟了。我是杨公大哥，我白白的来了一趟，不去什么剩菜剩饭，你就让我领领情吧。那剩菜剩饭都喂了猪了。酒呢？酒坛都翻过来了。那茶呢？壶都灭了。就是凉水我喝几口也行啊。那早水缸里有，你自己喝去吧。滚你娘的。我张三相公好歹也是个上等之人呐，是喝扫肥的吗？哎呀，不借这双鬼靴子，今天也不能饿着肚子。哎呀，走也走不动，我在这里睡他一觉吧。小子，站住！你把灯笼高高起，我把绝不提及，这才是比门家中国，我的风格特别细，也是我一时少注意，让他把靴子也撩起。这一天老不起子背过戏，我眼前惹过蚂蚁，家住不远不歇息，那个前厅后院不歇息，小楼大坝一更多还没见他风雪，到我家里把他酒醉掉到河里去，淹死他不要紧呐，吃了俺靴子他了不得，割肉剜心我找他去。为什么一雪高来也决定？小子，那等找找什么东西这么一高一低的？哎呀，东家，是刘姐的一块石头。什么？刘姐的石头？等等，等等。哎呀，果然是刘姐的一块石头块。小子，赶快问问有没有牛皮味啊？哎呀，东家，是一股子牛皮味，是有牛皮味。小子，我来问你，咱也吃酒是从这条路而去吗？哎，就是。可有别的路可走？别路不通啊。张三呐，张三，你可疼苦了我喽。这一回我可失了主意。忘了他嘴馋心又急，一桌到前夫七盘酒席，两只鞋真迈过那烈马了地，还说那感觉是锋利无比，今儿已经走呀的胡才烂地，
学徒，是披坐先锋的路，他就是同帮姐弟也得分离。小子张张啊找他去，是谁把大事都摆在这里？东家，我是师徒，是三爷在此大队呢。啊，是三爷，张当，张当。哎呀，还好，靴子还在。啊，哎呦，不好，少了一只啊，一定是让强盗给抢去喽。东家，靴子没丢，三爷当了枕头了。什么？当枕头？岂有此理！啊！什么人？什么人？什么人？我的靴子！啊！你是来要靴子？也该还我了吧？好，还给你！哎呀，我的心呐，肉啊！小子，赶快抖起来！我说贤弟呀，你不会喝酒，如今喝醉了，你来罚我的酒罚你！我喝，我喝，我喝了就去死！借你一双靴子，七个烂头，八个当头，我来到这儿，客也走了，地也散了，把我饿的都快昏过去了。哦，如此说来，贤弟是饿着肚子了。莫怪，莫怪，玉兄与你赔礼了。嗯，你赔的好。你，哼，我总不能光着脚回去吧？你，哎呦，这个没心肝的，把我的鞋都抢去了，这还得了？明天再去要。今晚回不去，奶奶又会骂人了。穿上靴子回去不就是了吗？对，穿上靴子，穿上靴子。哎，哎呦，我可怎么走啊？这路上一出高来一出低，又怕石头又怕烂泥，我这倔本生放得下去。陈黑夜我信任，我怕若回去，哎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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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，东家，这么远的路你爬回去，这手它受得了吗？呸，手破能长好，靴子破了不就完了吗？